观众大家晚安，我是哲学心术台，大家听到吗？我觉得是好像不听，收音这样可以吗？收到吗？好，没关系，就是我先大声点好了。我是哲学心术台中的志工，我叫小麦。那在主持人就是在我们的讲者讲之前呢，我们所以就是它的运作的模式，我们是从2010年就找到台北。对不起，忘了先问，有人是今天第一次来折磨吗？谢谢。那我还是介绍一下，就是有蛮多熟面孔，但是也蛮多新朋友加入的。那我稍微介绍一下哲学星期五我们在做什么。那从2010年开始，就是在台北就有一群人，他们在师大夜市拿大声公，然后就开始对着民众，然后讨论，就是说公共议题。那后来他们就移到一个室内的场地，那所以这是2011年开始，就是哲学星期五在台北的一个滥觞，就是刚开始这样子。那我们就台中的发起人把它引进来台中，因为觉得这样子的公共议题的论坛是每个各地都是非常非常需要的，所以我们台中哲学的运作的模式，是2年的时间，我们会固定在每个星期五的晚上，然后我们就大家聚在一起，那讨论。我们讨论有谈过很多事情，包括特纲，然后包括土地正义啊、反破迁，或者是台中在地的，包括老屋新生等等的议题。那我们的诉求其实是非常单纯跟简单，就是会认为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要成为公共议题的主要参与者、主要讨论者。就像今天，我先预告一下，我们待会会有一个有点可爱，然后大家可能会觉得说。你从小到大已经做过很多次了，没想到你今天来这边，已经有人笑，我要知道干嘛？就是你已经从小做过很多次，你没有想到说你今天来到，你以为是来听演讲的，但是你今天还是得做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待会会把麦克风传下去，每一个人都需要做自我介绍。那时间其实我还要再讲几分钟的话，大家可以大概想一下。那其实时间不用很长，大概10秒、20秒的时间。就说一下你从哪里来啊？你怎么样知道今天的主题的？那你在做什么的？那你对今天这个主题从 FB 上面看到的吗？那你看了文案之后，你有没有一些想法？有些问题，其实你在自介中可以提出来。那也许待会讲者就可以把它穿插的讲进去。那如果你对这个主题你没有想法，你只是纯粹可能礼拜五晚上你有空你就来了，其实也可以这样。好，那所以待会大家就是轻松，然后放松的自我介绍。那因为我们。像我刚刚还，哲伟还有很重要的精神，就是其实我们的主角，不是讲者，其实是台下的每一位朋友。那在我们沟通之前，就是我们先需要稍微彼此了解一下嘛，所以我们才会有一个这样子自我介绍的一个模式存在。所以大家可以稍微想一下，说你待会要说什么。好，那我们运作这样2年的时间，其实我们都是有一群志工一起，就是维持这样的论坛。那我们的志工呢，就是来自各行各业，那也有学生。那我们就是每个礼拜会想说，可能就是想说我们要讨论什么样的议题，然后什么样的主题。那只要是有公共性的，我们都可以拿来哲伟这个平台，然后来讨论。那我们就这样重要就是，我们就是所有的志工，大家都是在工作的闲暇的时间，或是课余的时间，一起来发想文案啊，或者是说像你现在看到后面在摄影的志工啊。录影的职工，其实哲伟啊，我们之前每一场都会尽量会几乎做到直播，但是大家知道今天哲伟有双主场吗？有双舞台这样，是我们第一次双舞台。那我们今天同时这个时间是在想想人文空间，然后主题是讲音乐归乡，请到那个农村武装青年的阿达，还有那个张瑞全先生，就是在那边他那边分享一些音乐回下乡的一个事情。所以今天就是因为我们哲伟志工系人说实在也没有很多，所以就是因为两边同时开双舞台，所以我们就双主场，就是还蛮开心的，第一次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一个经验。所以我们这一次是用录影的方式，就是把它录下来。那大家如果对今天这个我们的论坛结束之后，如果你还有我就想再听的话，其实你也都可以上我们哲伟的那个粉丝上面去，我们会把影片上传到 YouTube 我们的频道。那如果你有忌讳说你会被拍到或者你会被录影到，如果你有忌讳的话，就请你到走到后面去跟我们志工稍微说一下，不用介意。好，
那就是因为我们其实都是非常大家都是在闲暇时间一起努力的撑起这个论坛，因为我们认为说，其实在地的一个发想其实很重要，就是包括其实像哲武他原本在台北，那台我们会有一些全国性的议题没有错，可是有一些议题其实台北的议题跟台中的议题一定不一样。台北在盖捷运，台中也在盖捷运，可盖出来的样子一定也不一样，它一定会符合每个地方在地人民的需求，所以我们才会想说，这两年多的时间，我们一直就是没有休息，没有间断，就是每个礼拜五都有一个这样的平台跟大家讨论公共议题。那虽然说我们四周都是无偿的，就是在帮忙，但是我们其实还是会给讲者比较微薄的车马费，或者说我们还是得付场地的场地费、清洁费等等。所以如果您觉得说，这样的一个论坛，您觉得是非常非常值得继续办下去的话，如果你口袋里面有零钱的话，你觉得有点重啊，你待会要离开，我会把它放在门口那边。就是你如果稍微要待会要早走，或是你要离开的时候，大家可以把就是那个零钱投进去。那其实不用有压力，就是我们就是随喜嘛，就是大家就是轻松这样。哲武是非常自由、非常开放的地方，所以待会在讨论的过程或者在自介的过程中，你不用担心，可能你在想，我像你在学校小学、国中的时候讲错话会被老师纠正，会被老师指正，就是没有讲错话这件事情。你在提出问题、你在提出任何想法的时候，都没有对错，就是大家可以非常轻松、非常自在、开放的，就是畅所欲言这样子。但时间可能稍微要控制一下，大概是10到20秒的时间。好，那因为麦克风另外一支路上，所以我就把我这支麦克风甩下去。我们就请熟面孔开始自介吧。好，我熟面孔就是悲哀。大家好，我是台中二中的学生，我叫黄学安。然后下两个月要被赶出校园。然后那我要去天堂国读书。那我这次会来是因为我觉得我像我们的教育环境好像都是以台上的人为主，然后噼里啪啦，然后。后来大家在吵说要翻转教育，然后我们老师就搭乘这股潮流开始翻转，但是问题是翻转失败，因为他不止老师不习惯这种以学生为主的方式，连学生都习惯说啊，我只是在台下听，然后考试考100分电影，所以我想就这次再来探讨说，能不能怎样才能让老师和学生同时都能。享受到翻转的成果，然后也让我们的教育能够真正的落实起来。好，接下来，好，我请开始说。大家好，我是文华高中的学生，我叫蔡老师。然后，我今天来这边是因为想要听，就是关于这种实验中学他们的校园决策模式，因为其实基本上在现在的高中。体制底下，就是学校校务会议非常的有趣，就是会有四五十个师长，然后跟一个学生代表，而且那个学生代表他不可以表决，然后所有事情都是这样决定的。那我们为什么会让教育的主体就是成为一个被决定要成为什么样子的人，而不是说由我们自己学生来决定我们的校园的运作模式是该怎么样，而是由少数人就是替我们想决定我们应该要做什么样。所以我想要来了解，谢谢大家。我是云女性大二，然后从中科大，然后就是学校其实有几堂课是翻转教育的，就是老师有拿那个来做题材，然后还有帮他做，就是我觉得应该说学生比较不习惯那个思维，就是很乱的时候，但我觉得是一个算是好的开始。因为你从大学开始才要翻转，对，已经习惯很长的时间。对。所以就希望就是把同学带来，对，好，谢谢。大家好，我张尚杰，我是中科大的学生。中科大的。然后后来我就想要去，就以前从小到大就是被教老师教什么我就学什么，然后就单方面的接受了，然后就是想看有没有。谢谢大家。大家好，我也是来自台中科大，我叫方哲，然后我是他们的同学，对，然后
会来就是因为他们疫情到了。我也是台中科大二年级的，然后我叫赖如真。是被找了。好，谢谢。大家好，我是蔡永秋，我也是台中科大的，跟他们也是同学，所以我们就自己一起过来。那你到我们了。好，谢谢。大家好，我也是台中科大的，我就跟他们一样同一群，然后我叫蔡婉玲，谢谢大家。大家好，我叫嘉诚，我来自台中教育大学。对，今天会来是想听听看，因为以后也有可能当老师，对，想听看教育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大家好，我是邓宇，然后我也是台中教育大学的学生，大一。那我本身就是一个实验教育的实践者，因为我国中的时候受不了体制内教育，我觉得太自私，然后。蛮残酷的，对某些孩子，就是对小孩来说，那想象力。所以我在高二的时候就有家庭革命，然后去了宜兰的人文行动高中实验教育一年，然后我觉得很多收获。那今天想听看看，就是大家来怎么谈论实验教育这件事情。那你考进教育大学不会不好吗？可以这样说吗？所以就是因为我想要改变教育啊，所以我才去教育大学。先忍耐的。必须要先经历过那个痛。好，太伟大了。大家好，我是许哲尧，这个第二次来，那第一次是上次的那个桌游的部分，他没有玩到桌游很可惜。然后目前在那个书贩猫绘本馆就是服务，那目前主要带的是安心的孩子。那大家也知道暑假快到了嘛，那我就想说，也许来这边会有一些收获，那可以带给孩子不一样的东西。谢谢。大家好，我叫陈秋文，我毕业于彰师大公共事务与公民教育学系，现在在台中。的后中高中当公民老师，所以前面刚刚一堆学生说发展教育，我觉得有点汗颜那种感觉，好像就是老师都，其实老师在带整个发展教育，其实有老师自己的难处啦。比方说我们的课程就是这么多，但比方说像我现在还在赶课，我下礼拜要断考，下下礼拜要断考，我课只上一半，压力非常大。对，所以刚好也是趁这个机会来了解一下体制外教学。像我这几天就是都有接触到，比方说我昨天才去参加那个世界和平游戏的演习，然后今天就来这边听那个自由教育这样子，就是想要多了解一下这样子，谢谢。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平，我在逢甲大学服务，然后今天会来是因为我有个表哥。大概大我一岁，他好像在十几年前有在卓兰的实验中学就读。他在很早年的时候就展现了很多小时候做不到的事情，比方说独立思考或是没有领导力，他会主动去找一些对他有益的事情。我想今天的分享里面看看有没有机会找到跟他展现出这些特征的关联性。谢谢。大家好，我叫佳音，然后我是一名产品设计师。然后，为什么想要听？是因为我男朋友是读幼教的，然后我们很常在讨论关于现在的幼儿教育。然后，其实我们很认同以学习者为主体的这个自由教育。可是，现在在幼教界，他们会用说新课纲是幼教应该要以这样的方式，可是真正在去实行的时候，其实还是以威权的状态去做这件事，只是说。包装的好像是小朋友的主体，然后可是其实还是老师在干嘛就做干嘛的，所以其实我们是很认同这种这样子的教育，所以我们今天想来听听看。大家好，我是喜悦，我觉得老师不应该是一个学术上的教导者，而是应该是你在你人生这个过程的领域，可是大家都知道我们课给的太多，然后以致就算大家想要做翻转教师，也受限于这些课程的进行。那在这样束缚下，我们可以做些什么？什么优先？大家好，我叫赖宇中，我来自台中一中。
今天是来想听听看教育的本质到底是什么。因为我看过《让天赋自由》这本书里面，它里面提到教育现在教育体制的失败，所以我想来听听看最近教育到底是怎么回事。你好，我是有一个小孩正在自学，那他现在是小学2年级，那我们已经自学大概1年半，所以我想要来看看各种不一样的自学方式，或者是体制外的一个学习方式。大家好，教育正，我来自彰化。我想要来看看所谓真正的民主教育是什么。然后我今天和我儿子一起来，然后我很喜欢只有这个氛围，我们来参加过很多次的，谢谢有开放这个平台让我们参加，谢谢。谢谢大家。大家好，我叫应当的，我是来自台中教育大学台湾语文系的学生，一年啊，因为我未来嘛是有考的，若是有考到迄个进照的话，我就有可能去。国校做台语老师，所以我想讲，看会当学习啥物新的方式，会当教足高级的学生，会使教较趣味的，卖足死板的，足无聊的。啊，希望会当互教学的方式更加好，更加多元。多谢。大家好，我叫周宗毅，然后我是今天第一次来泽武，那会来是因为那个燕琪老师的介绍，从他那边得到这个讯息。那我本身有两个小孩，那一个小孩现在是小二，目前在自学，好像自学半年，所以会想要来就是想要了解一下，如果以这个主题学习作为主体的自由教育，那家长的位置要摆在哪个地方，然后在跟学校的部分是有要做在，就是以既然以学习为主体，应该就是小孩，但是这中间学校跟家长的立场还有他的位置的关系是怎么样，想要对这部分想要多一些了解，谢谢。有就读过幼儿保育系，所以我对教育幼儿保育的教育其实一直是以陪伴孩子，给他安全感，还有给他就是给他安全感跟陪伴，比较像一个扶持者，不是去压迫他生长的存在。那可是后来出了社会，看很多同学出去做，还是一样。他们都说越乖的孩子越好管，真的，你管一大堆小孩的时候，你的孩子乖的。所以，那以前没有听过这些自由教育，所以会更想要知道。谢谢。大家好，我是桂照，然后我是来自长荣大学应用哲学系的学生，然后因为自由教育这个主题，所以说我才会来这边听一下自由教育到底是什么。大家好，我叫伦杰，然后我是台中人，我住太平，那我也是那个第一次来参加这个论坛。那我过去我就听过这个哲学新书很多，蛮长的时间，是第一次有机会来，因为我是最近有到他们这个好伴的这边买那个牛奶，那所以刚好知道他们这边有跟你们是一起。我在办这样，然后来这边跟大家学习。我叫伦杰，谢谢。大家好，我叫陈念良，然后就住在这附近。大家好，我是自己大学成功系的罗思玉，然后这第一次参加泽武是因为系上有一位老师叫谭彩英老师，然后他推荐我们就是来就是听听看泽武，然后觉得就是。
借着这个活动，然后可以了解不同的社会意识形态。然后今天想来看看，就是体制外的教学。大家好，我是来自暨南大学的赵涛宇，然后我是北大来的。嗨，我是米雷高中的广告设计科，我叫郭宏哲。大家好，他是被我找来的，因为我们现在在组织一个新的团队，然后想要进行教育改革，可是我们一直不知道围墙外到底在做什么，所以我们就翻出来了，对，然后希望大家能够给更多意见，我们想要就是在尽快能够开始组织起我们自己的活动，这样，对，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明德高中的李志伟，因为现在学校真的是太黑箱，然后想要听听看这个就是择舞这个主题，然后改变学校什么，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林家宏，就是说我算是七年级的那个，这个年代的人，可是我以前在学校的时候，我那时候就听的就知道有人在喊说我们要适性教育，可是我一直不知道。那到底实际上我们实践起来，那到底是怎么样？就是说我想说，就有看到这个脸书上面有看到这个活动的宣传，对那个上面的简介还蛮好奇，蛮向往，这样想说来开阔自己眼界这样。大家好，我是暨南大学大众传播学系的学生，然后我今天想要来。就是参加这个活动，想要听听看这个议题，就是因为我最近有因为很多原因有休学的打算，对，然后就是也开始自己在想说学校是什么，然后教育又是什么，所以今天就是想要过来听听看，这样，谢谢。大家好，我是佩君，我现在是当社会工作者。那因为社工的工作有时候跟教育工作者其实还蛮多重叠性的，所以就希望今天可以来听一些新的知识，然后带回工作上应用，谢谢。大家好，我是永玉，我跟佩君一样也是社工，也是生活上也会遇到，工作上也会跟青少年互动，所以在我接下来要带领长达一年的少年方案里面，我也很想要知道所谓的自由教育是什么，所以对，就来这边听，谢谢。大家好，我叫子东，我是国立中心大学图书资讯学研究所研二的学生，我也是香港来的，对。如果讲台语的话，可以尽量让我们明白那个意思会比较好。对，因为翻译是不是？我懂一点点，但是就是如果像这位朋友讲太多的，我听不懂。我想了解的是，因为我在香港工作的时候是在学校图书馆工作的，就看到香港的教改变得很奇怪，就是他们说是快乐学习，但是学生现在都是功课压力大。课堂很多，还有补课，就觉得到底怎样的教育才是他们适合他们的，就想思考这个问题。好，谢谢大家。谢谢。我叫陈宇静，然后我是中女中的学生，所以我一直在体制内教育也很久了。然后最近这一年很向往在体制外学校试试看的那种感觉，然后所以想说来这边看看，就是到底中间是在做什么。大家好，我叫郑宇初，我是上班族，然后我是来是因为我前几天才去金门，然后就发觉，我们对金门怎么那么不了解？那以前历史课就有教嘛，所以我就，然后刚好看到这屋的这个跟教育有关，所以我就来了，谢谢。轻松讲就好。各位大家好，我刚看，就路过，对，看到这个题目非常向往。哦，那我就想去了解说这是理想，那如何实践？好，谢谢你。大家好，第二次来到折我哈，那刚才我听到在场的人中好像一个只是我的同行，是老师，我也是老师嘛。
但是我是教大学的。那我没有办法说我现在教什么东西，我没有办法说我怎么教法，因为太多。但是我只能说我考试绝对不用考卷，这样子。好，谢谢。大家好，我是丸子。我就是对这个题目很有兴趣哦。上学学什么？也不是上学上什么，或者是上学教什么，所以我特别想要了解一下上学学什么这件事情。谢谢。我是小草，我想要以后让我的小孩自学，所以我来这边。我是大友，然后今天会来是因为我见识过一些，比如说共学团，然后还有小学的体制外教育，然后想要看看国中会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教体制外的小孩。大家好，我是哲学系的志工吴宗宇。然后我们今天哲武有两场，一场在这边，另外一场在想想。然后其实今天这两场我都很喜欢，但然后我还是想说两边都要看一下。然后今天我们在谈那个以学习者为主体的自由教育嘛，那我觉得我自己很对于教育这块，我一直都很有自己一些，因为我成长过程的经验哦，我一直对于，因为我是还活在那种高中联考跟大学联考的年代，所以其实在体制内生活很辛苦。可是我自己刚刚有同学讲说他在考虑要不要休学，你觉得想休就休了，像我这辈子就不断的在休学，然后我高中念了四年。然后我大学研究所也都是在不停的休学的过程里面，然后也就这样活了过来。然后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很有趣的一件事，我自己我现在今年40岁，可是我在我大概30岁的时候，我人在国外的一个 NGO 工作，我在布拉格，大家知道布拉格是一个城市，在那边一个 NGO 工作，然后我在那边认识了一个18岁的年轻人，一个德国女生刚考上大学，然后他是高中毕业刚考上大学，然后后来我问他为什么，你没有先念大学，你现在到我们这个 NGO 来实习，然后他跟我讲说，因为他是考上历史系，可是他对于过去德国纳粹期间的一些历史很有兴趣，他想要知道说过去的德国纳粹如何的迫害犹太人，所以他选择来到捷克，德国隔壁这个国家，到布拉格的一个犹太人的一个老人社区做老人服务工作。为什么？他说，透过老人服务工作里面，我可以听到这些老人讲过去他们很多的历史，然后这是他休学的经验。所以我就说，哎，那我忽然就想到，我这辈子不断在休学，然后在跟这个体制内的一个教育做挣扎的过程，我就觉得啊，那我们也活得还蛮好的，也没什么。然后所以刚刚有一些朋友也提到说，哎，那以学习者为主体，那从老师的立场或家长的立场，我觉得这是位置不一样，可是基本上不管我们是学生的角色，或者是老师或家长，基本上我们所有人都是一个学习者。那我觉得从这个角度讲，我就觉得还蛮 OK 的。然后所以其实我觉得在经过这么多年，然后像我过去一直从事有关的是社会运动，然后到现在我们从事做哲学星期五，然后希望透过公民的论坛、公民的教育，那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的理想。其实理想跟现实其实一点差距都没有，只是在我们怎么看待这个体制的问题。因为关于体制化这件事情啊，有一句话非常的有名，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听过，看过一部电影叫《刺激1995》，一开始你排斥它，然后你习惯它，最后你离不开它，这就是体制化。所以我觉得说我们在面对体制跟体制内或体制外，包含思考体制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到底怎么想才是真正最重要，而怎么想这件事情要先从自由的想开始。对，好。大家好，我是王宇，我叫杰西，然后我是一名国小老师，然后我现在正在做发展教育，所以然后就是我现在参与一个单人教育的计划，跟台中教育大学合作一个行动载具的活动。那我们班确实就是这样子的教学方式，就是以学习者为主体的教育。那
今天来就是来收集资料的，来看一下。方便请问你教几年级？高年级。高年级。对，所以我现在我比较好奇的是，就是我们这一群人在座的这一群人对于台湾教育的想象到底是什么？这是我在一场演讲里面问台下的听众，没有人给回答出来的问题。那我也希望就是也许来这里可以听到这个答案，就是我们对于台湾教育的集体想象是什么？那从体制外的。我觉得讲体制外真的好奇怪，就是用这样不同的学习方式，能够产生什么样子的，对于台湾的教育能够产生什么样子不同的想象，那或是可以产生什么不同的影响？可是反过来反思体制外的学习，它一定会有很多，比如说阶级上的问题，比如说精英化的问题，那将来这样子的状况去影响社会，我们到底走向什么样的社会？那这个是我们要的吗？好，反正我觉得有备而来啊，就是这样。Okay. 大家好，我叫心凌。我对那个教育的问题一直蛮有兴趣的。然后，我今天来除了对哲学星期五好奇之外，我主要也是来看那个大雄跟小周，因为我小孩现在目前正在全能受教育，然后我觉得小孩子在全能受开放的教育之后，就是小孩子比较有独立思考的能力，就比较不会害怕威权。对，这是我要说的，谢谢。刚刚大家一起分享，大家都对，就是可能大家有些身份像是学生，就是家长，大家都有不同的想象这样。然后其实我的本业也是小学老师，然后我想要分享一件事，就是说我们是所谓体制内的教学，可是其实这几年因为自己参与社会运动的关系，所以我接触了亲子共学团，虽然我没有加入在里面，可是我从亲子共学团他们文章的分享中，其实我学到很多东西，带到我体制内的现场里面。就是当然我们体制内有很多你没办法去改变的事情，但是就是从以人为本，或是应该是说他们一些思维的方式的确有影响到我自己在体制内的教学。然后刚刚有朋友分享说，就是体制外会不会造成什么精英化或阶级化的问题，我的想法是说，如果我们的国家、我们的政府、我们的制度够开放，让所有的家长，就是因为现在体制外的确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因为体制外的一个，就说你要自学好，你要申请的门槛，你父母亲陪伴你，那父母亲的工作等等，就是其实现在台湾对于体制外的学习是还是不够友善的，它不够多元，你要参与方不够多元，所以我认为，所以为什么叫体制外阶级或是精英化的问题，并不是体制外的问题，应该是说我们政府我们的一个制度到底有没有开放多元到每一个需要体制外的学习，也许到那一天我就没有跟体制内外了。就是说，那一天就是会不会有那一天，就是当我的爸妈决定要亲子共学的时候，我们是门槛非常的低，我们是可以非常轻松的，就是达成我们可以自由的选择，说我们在学校这个场域，或者说我们在家里面自学。所以我们应该努力的方向是说，我们可不可以让政府让这个制度完善到我们人民有自由选择的权利？我的想法大概是这样，因为，我自己在体制内里面就会看到，就是说，他苦苦挣扎的小孩，我必须这样说啦，就是其实这还蛮心痛，就是说我当然自己会以。我当然会自己以就是我自己的教法就是以人为本，可是我不是每一堂课都教他们，他们有科任课啊，那科任课老师对他们讲话就是很威权啊。那我跟他们沟通，我跟他们讲道理，我跟他们建立信任的关系，我说你可以跟我诚实，我们把事情讲清楚就好了。可是他们在科任课老师可能就跟他就是先骂了再说嘛，先处罚了再说嘛，所以他学会了先保护自己就先说谎啊。那我一天可能就是几节课嘛，或是当然我是导师，我可能陪伴他们时间比较多，但是当整个体制被某一些老师70%，就因为其实就是我们的从教育大学的养成模式就是很权威的，而且我觉得很好笑，就是说我们现在真的使用的教法都
都不是书上说的，就是书上有教你体罚吗？没有啊，你在读教育概论的时候有体罚吗？或是有任何那种什么威胁吗？就是现在很多体制内老师习惯是用威权方式去讲话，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说，我从亲子共学那边得到很多就是对于教育的想法带进去我体制内的现场，但是我当然会向往，就是说，哎，那我去做共学老师啊等等的，但是我有个想法支撑我留下来，是因为说，哎，如果我离开那些小朋友，但我没有那么伟大，我不可能就是做救到所有的小朋友，只是我会觉得说，哎，当我看到我们班小朋友，就是说，哎，他譬如说他被科任老师，怎么讲，淘 C 嘛，就是各种破，讲破坏好像讲的压迫，对，就是会觉得说，哎，还好，就是我还是让他们相信说，其实是有一个老师可以跟他们是把他们当成是平等的一个对待的这样，然后我会觉得有点心寒，就是说我这样子把他们当成平等对老师，好像就是凤毛麟角，甚至学生会觉得你很好。可是我们最好的期待不就是应该每一个，或者说我期望有一天，就是我们不用分体制内外，就是所有的老师、所有的教育工作者、所有的家长都可以把学，就是真正把学习者当为一个主体这样子。好，那是我刚刚的想法，就是我们还是期望，就是说我们可以监督政府那个制度可以够完善，让那个所谓我们目前体制外的教育不要变成一个高门槛，就是让所有的家长跟需要的小朋友，就是可以很轻松的去多元的选择。多元选择他想要的一个学习的方式，啊，这是我的分享。那有点多，不好意思，那我就把我把那个主持棒交给燕琪老师，谢谢。